实际上现在疫苗的国际合作或者说疫苗的援助啊，实际上是两个渠道，一个是多边渠道，就你刚才提到的，另外一个是双边渠道，所以两个方面是相得益彰的。从中国对外援助来看，我们的大头还是通过双边，因为我们援助嘛，首先是满足受援国的急需，他们需要我们才援助，他们提出我们才援助，我们也不可能把有限的资源啊就撒胡椒面啊，那是不符合现实的。另外呢，我们在疫苗援助的过程中，既要根据他的需要及时的提供，而且呢，在疫苗的接种、疫苗的技术转移，甚至包括现在疫苗的研发生产方面，我们也开始合作，就是不是简单的授人以鱼，还要授人以渔，这样才是可持续发展的。通过国际组织，我们也是一个很重要的渠道，这一块我们也做了很多成功的尝试啊，包括对非洲的援助啊，也是有一些成功的案例。那么这一块呢，也是我刚才谈到的，我们愿意跟国际社会，包括国际组织，包括发达国家联手啊，一块来解决疫苗的可及性和疫苗免疫鸿沟这样一个问题。